我的生日礼物呢？哦，我忘了准备。没关系，你就是我最好的生日礼物。卖个关子，嗯，我还真有。你先别看、啊。嗯。哦，小冉姐，开机仪式的流程怎么样了？哦，明天拟好了给你。哎，小冉姐，卡斯汀发来的实习视频。啊、哦，交给丁东就好了。 嗯，发给我吧。哦、你发给我。哦 <laughs> 小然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快回家过生日，来不及了。还来得及。啊！噔噔，怎么样？这个就是我给自己准备的生日惊喜。 娟，生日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。 刚好十二点，正好来得及。这，这是我最幸福的生日。你今天怎么想着跑过来、啊？ 我不会站在原地傻傻的等，无论你在哪儿，我都会向你飞奔而来。只要你愿意向我走近一步，剩下的九十九步，全都由我来完成。你知道吗？这个生日是我这辈子过得最幸福的生日。 哦我忘了准备。没关系，你就是我最好的生日礼物。卖个关子，嗯，我还真有。你先别看,看。 这是你亲手叠的吗？第一次折，折的不太好。我我太喜欢了，<好>还要亲亲，没亲够。生日快乐，谢谢你，傻瓜，不用跟我说谢谢。